各位大家午安哈，大家好，欢迎各位来到北科大建筑系哈。那我们今天下午还有2个场次哈，那接下来有2场演讲。下午的主题我刚刚看了一下哈，是有关绿建筑跟相应的那个设计幸福感的议题的讨论。那我们的大主题其实跟产业有关。那我个人其实一直在处理有关文化资产的部分哈，这几年一直在谈所谓的文创产业啊。今天早上刚去文化部开一个会，在谈历史现场再造。那其中呢就台北市的案子哈，就以北投中心新村在谈未来再利用的时候可能的发展跟方向哈。那我想设计跟产业之间的关系其实越来越密切，那个硬体的处理。显然在过去这个物资比较贫乏的阶段，其实比较容易被关照到。那接下来呢，所有设计的议题就转向活用哈。那特别是产业的部分，关系到整个设计内容的未来啊永续的发展。那这一个我想下午应该会有很好的那个讨论哈，跟那个发表。那再次欢迎各位好，谢谢大家。我们先邀请工业设计系系主任陈文印主任到台前替大家引言。好，各位贵宾啊，各位博士班的同学，还有我们院的各位同学，好，大家午安。那我们接下来是工业设计类的哈。那我们有王永玲王博士来主讲。那我们这里稍微介绍一下哈，我们在公社的部分，我们从1966年社科到现在有50周年那我们今年的校庆也有准备办一系列的活动。那我们也由德国的教授来做专题演讲，还有我们校友的一些交流跟分享。那我们今天很高兴设计学院来规划来举办这么有意义然后可以让我们可以在学术在实务各方面的经验的交流。那我们觉得这个非常有意义。我希望以后能够多多的举办，让我们有机会更多的机会来分享来交流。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把时间交给我们的主讲人。先邀请互动设计的所长李来春李所长替大家引言，请大家掌声欢迎。好，那还有宋老师，还有陈主任，还有各位与会的那个博班的同学，还有各位外宾的部分，博士班同学跟我讲说，今天的话实际上是需要我讲几句话，那我还是要跟各位说一下，这一次的话也真的谢谢博班他们很努力的办了一个3系的一个展览，然后当然其中来讲，我们互动设计系来讲的话也协助做这一场。那互动设计系本身来讲的话，是从研究所到了大学部，现在已经迈入第7年。那这过程当中来讲的话，尤其是最近的那个技术的演变，尤其像宝可梦啦，或者是 AR 这一块，像宝可梦就是 AR 用扩增实境来做的。那虚拟实境不然来讲的话，包括 Web， 然后7楼有一个701的体验，那还有我们待会蔡小尊是我带博士生来讲的话，他介绍一下混合实境的部分。那互动设计的话，对于我们在科技跟设计的结合，事实上我们不遗余力的在这方面做一些尝试，跟挖掘一些可行的应用方式。我们希望这些应用来讲，事实上对于人会更方便的，给人的一些所谓的生活或者是一些学习或者一些娱乐上面，都有一些新样的体验。在过去这段时间来讲的话，其实我们知道所谓的像 AR、VR 这一块的应用，主要还是科技。在Vibe 那个跟 Microsoft 的 HoloLens， 还有像是 Oculus 这一块，不断的推陈出新。相对的这一块来讲的话，在整个设计学院里面，我们互动设计系的老师跟学生们，很希望这一块能去挖掘一些新的应用方式。这个是一个情况。那今天来讲的话，当然
等一下蔡春红博士生来讲，他介绍的是混合实境。我们当时在提科技部的案子来讲，是希望把宝可梦的这种概念，因为蔡春红来讲的话，事实上他博士生他在几年前办 Ingress， 在台湾第1届的 Ingress 的应用是他主办的，所以他很有 Ingress 这方面的概念。然后我们把这样的方式结合文化遗产的导览这样的方式加在一起，然后让它变成是一个实际上可以应用的方式。那也得到科技部2年期的一个赞助。那我想今天来讲的话，实际上是小尊可以针对的这个内容部分来讲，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段时间所做的成果。好，谢谢各位。